菜园把人肉伪装成猪肉送给同行的朋友品尝，没想到朋友从肉里吃到一个东西。Fait une petite dent, c'est quoi ça? Ah, mais c'est un pacemaker, ça. Non. Ah si, ça c'est un pacemaker. 菜园夫妻俩还想狡辩，说这是个追溯猪肉来源的芯片，但朋友的妻子是医生，他确信自己没有看错。菜园夫妻俩转变策略，开始吐槽朋友的店里卖劣质产品，以此来转移他们的注意力。朋友果然被激怒，扑过来和菜园打成一团。两人缠斗中，菜园一口咬掉了朋友的半个耳朵，朋友惨叫着结束了战斗。他的妻子过来大骂菜园是变态，因为菜园正在咀嚼咬下来的耳朵。两家人的友谊宣告结束。变态的菜园夫妻俩现在没有丝毫的负罪感，他们回家看了动物世界，居然萌生了一个新的想法，那就是模仿这些顶级的捕食者，在现实中学着用同样的技巧猎杀人类。停，这个模仿禁止观看。除了猎杀郊外落单的人，夫妻俩还会伪装成素食主义者，参加他们的聚会来物色目标。前面两集也说了，他们只吃素食主义者，因为他们的肉像食草动物的肉，非常好吃。正在逛的夫妻俩没想到遇见了女儿和她的男友，两人打招呼聊了几句后，女儿的男友就开始发怒，原来他也是素食主义者，他感觉开肉店的人就是对这里的亵渎，双方就这样不欢而散。没想到他们的对话被旁边一个极端的素食主义者给听到了，夫妻俩身份暴露，只能回去。这个人偷偷跟踪找到了他们的店铺，傍晚菜园在外面遛狗，妻子夜叉独自留在店里。几个人进来说要买肉，夜叉说了声打烊了，一抬头就明白这三个人来者不善，素食主义者的报复终于来了。夜叉被绑在椅子上打了一顿，既然是极端主义者，肯定不会就此罢休。果然他们拿出刀准备杀了夜叉，幸亏这时候菜园及时赶到，打断了几人接下来的动作，狗狗率先冲过去咬住了其中一个人。没想到这人居然是个练家子，菜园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夜叉感觉不妙，开始努力挣脱束缚。Alors, c'est qui la barbaque maintenant? C'est toi. 劫后余生的两人抱在了一起，不过最终他们还是被抓住了。电影里没有给镜头，夫妻俩的案件登上了法制栏目，举报他们的正是他们的朋友。主持人还采访了朋友两口子，他们就是吃到心脏起搏器后，联想到最近失踪的人口，才感觉菜园夫妻俩有问题，报了案。Condamné en première instance à la prison à perpétuité, et quand le juge leur a demandé à l'issue du procès s'ils avaient des regrets, Sophie Pascal a répondu: Winnie,